飞行表演队已经进行了表演。在珠海金湾机场，俄罗斯勇士飞行表演队的六架重型战机穿梭云霄，展示多种高难度动作。这是世界上的唯一啊，而没有之一，因为世界上其他国家有用作战飞机进行表演的，但是没有用这样重型的作战飞机进行表演的，所以它给我们将带来一个视觉上的冲击。勇士飞行队使用的是苏-35C 多用途战机，重量达到40吨。中俄联手在航展合作秀肌肉，展现友谊。正在大陆访问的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秘书肖伊古也计划参访航展。肖伊古12号先在北京与大陆外长王毅会谈，他当面提到俄中两国应该合作，突破美国的双重围堵。гостеприимной китайской земле. Сегодня мы проводим уже 19-ю по счету выдающуюся.川普竞选期间已经扬言要拆散中俄关系，肖伊古访问大陆，外界解读是要传递讯息给西方，中俄关系牢不可破，想挑拨没那么容易。13号上午，国家主席习近平乘专机离开北京，应秘鲁共和国总统博鲁阿尔特邀请，赴利马出席亚太经合组织第31次领导人非正式会议。APEC 年会登场，秘鲁警方已经在主会场利马国际会议中心四周架设起铁栅栏，调派多名持枪军人驻守，包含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、美国总统拜登等21个经济体的领袖将陆续抵达。美国之音报道，拜登和习近平16号将在 APEC 会议期间举行1个半小时的面对面会谈。德国之声评论，会晤不会有实质成果，但等于间接向川普表达不要破坏中美关系的讯息。TVBS 新闻李黄龙、李敏珍综合报道。